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们频道，我是 Ari， 小红。又到了每周跟大家分享我们一周在以色列的生活的时候啦。啊哈，讲这么多次这句话还是讲得很不顺。这礼拜有比较多开心的事情可以跟大家分享。对，主要是我们有碰到2件对犹太人来说非常重要的事情。一个是就是我们好朋友的小孩，成年礼。另外就是我们实验室经理，他当阿嬷，迎来他第一个的孙子。金孙。对啊，不像上礼拜都是一些难过的事情。这礼拜要多开心的事情，然后下礼拜就要过年了嘛。对。所以就也开始比较有过年的气氛。那我们就从犹太成年礼开始跟大家分享好了。那犹太成年礼的话，它是男生到几岁啊？13岁。就女生12岁。就会有个仪式，说，男孩变成了男人。那长大了。对犹太人来说，这在宗教上有很大的意义。因为他们有很多经文啊，是要男人才可以念。所以呢，成年礼它其实分成2个部分。我们第一部分是在犹太会堂里面。第二部分就是到一家餐厅，大家去 party，那就是真的是庆祝。但是第一部分呢，在犹太会堂里面的话，你有看到他们特别把经卷从一个柜子里拿出来。那这个的话就是要拿出来给他念。对，很重要，就是他到这个年纪才可以念。所以他第一次看那个经文。对，所以它里面整个在会堂里面的活动呢，仪式都是围绕在这个上面转。那难怪只有那个大哥哥或是叔叔伯伯可以围绕在旁边，他的小伙伴们就只能在后面。对，都是要站远远的。对。然后女生甚至是要被隔开，还有特别有屏风嘛。你跟我就不能坐一起。对。不过这一次他们算是比较没有那么宗教的犹太人。所以还是有男生女生混在一起。大概分一下。就是男生可以坐到女生那一边，他们没什么关系。可是女生是严格，应该是不能靠到这一侧。里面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他丢糖果的部分。这是你觉得最好的？我觉得很可怕，很混乱。那些小朋友丢糖果的时候，都好像已经喝醉了。我疯狂的丢不知道为什么要丢哈。不是说是给那个主角祝福吗？只是如果你被丢到的话，你就要把你被丢到那糖果再继续捡起来，然后往主角那边丢。你是不是原本以为只有丢一次？对，我原本以为是大家分一分，然后就像那个婚礼的时候那种撒花这样子。一次。我以为是他出来结束的时候，然后大家拿糖果。结果是丢完捡起来，再丢，再捡，再丢。一直丢，一直捡，一直丢，一直捡。对。然后其他小朋友就会把那个地上的糖果收刮起来，然后作为下一次糖果大战的时候的那个对手筹码。但我发现后来其他小朋友就吃起来了。对啊，也不止小朋友，大人也很多在吃，坐我隔壁的都在吃。
this a telephone or is this only a camera? What's exactly? The footprint is very small, Yeah. so it's not too much to Yeah. film anything. Yeah, yeah. I see. Very nice. Sure, Thank you. you too. 好奇宝宝的犹太人。对呀。我们剩的回去再讲好了，因为我们在等人。这样我们必须要一直看那个，贝贝出来了没？对啊。那不过我们那个仪式的部分好像差不多了。所以等等回去就可以继续讲。哦，仪式那时候我还很担心我的衣服会不会穿的不太暴露。对，所以就是找了一个遮住膝盖够长的长裙。因为那个耶西瓦就是他们宗教学校啊。我们去的那个犹太会堂，它是在一间耶西瓦里面。耶西瓦就是他们犹太的宗教学校。里面呢只有男生，就是少林寺。对，耶路撒冷少林寺的感觉。耶路撒冷有很多少林寺。所以之前在挑衣服的时候，就不敢穿从无袖的露肚子的一直删，然后想说那不然长一点，长一点，再长一点，再长一点。结果去之后发现跟那个主角越亲的穿的越少。妈妈、妹妹、姑姑，他们都穿的比较少。其他参与的人好像是穿的也蛮多的啦。对啊。然后也是有穿长裤的，也没有说大家都要穿长裙。而且那些大叔们，或者是哥哥们，大部分也都穿得蛮正式。他们家还特别定做西装嘛，全部男生都要穿西装。他们穿那个全家福。好，那就先这样，我们专心等人，剩的回去再说。好 ，OK， 先这样，拜拜。OK， 换一个环境。对啊。好。讲到哪？刚刚是说到犹太成人礼分2部分嘛。我们刚刚讲完比较偏宗教的那部分。那个仪式结束之后，我们就会有晚宴。换到另外一个地方，那个会堂呢是在耶路撒冷旁边的卫星城，可是它的晚宴 party 是办在耶路撒冷市中心，市区的 Cinema City 一个电影城。可爱哦，那个猫，那一只超可爱的，跑进去了。该不会要去找上次那一只 rabbit？ 它好像比它小只。你说 rabbit 太大了，太巨了。rabbit 的感觉那种冲过来，然后把那种砰就可以把它撞开。那只猫咪好可爱。我们本来也不知道是要去哪一家餐厅庆祝。去了才知道。那间是吃肉的餐厅，专门吃肉。店门口就摆了一个肉柜。不是那个肉柜，是放肉的冰柜。喂，你继续讲。我要去问奶子那边。好。你站起来啦！再一次，1、2、3。这间餐厅很特别哦，它是以肉为主的嘛，可能是现场熏制啊或者烤制的肉，然后就会拿出来切。那切不是说主厨自己切而已，他甚至会那个抽人上去切，还有上去用火枪去烤那个肉的环节，就是变成说整个都很有参与感，不会说只是坐在那边吃饭而已。比较有意思的是，竟然连主角他的哥哥还有妹妹的朋友也都来了。
像我们就分到跟他哥哥做的朋友坐同一桌，对啊，就是意外的坐到小鲜肉桌，那些弟弟都是高中刚毕业，对啊，要么要入伍或是大一，对，这间餐厅就是特别的有活力，那整场都是一直叫嚣啊，非常嗨。对，从小的到大的全部都在跳。那个小的我都很严重怀疑他们是不是喝了酒，就是那是6年级吗？还是国中、国一？国一嘛。那些小朋友，他们嗨的程度就是感觉好像偷偷去旁边把那个 shot 拿起来喝。他们有跟哥哥们要酒喝，但是哥哥们当然就是，怎么可以给你？自己喝掉。不过他们也是跳着，就跳到我们这一桌，然后就拿了我们桌上的酒，在那边晃啊晃啊晃啊晃。拍照就是看到摄影师，然后就要炫一下。整个都气氛很欢乐啦，你可以感受得到，大家都是极度的开心，极度的喜悦，不过也是有人在那么欢乐的氛围下感动到痛哭，对吧？那哭的人就是我，就是我觉得坐我对面的那个阿迪亚，他应该傻眼，就是这阿纪怎么哭起来了？对啊，这不是在庆祝吗？对啊，你在哭什么？但是我就觉得好感动哦，因为那一群哥哥就是把那个主角扛起来的时候，就让我觉得，就是那个弟弟可能他当下他可能觉得很开心，但是他可能不知道这件事情，他长大的时候回想起来会多么的不一样。哦，这个是小爸时间的音乐，就是要准备咯，整个广播，等等就不能用电器了。对，要讲电话的快点哦。所以当下我就觉得天哪，好感动哦！我看到那个小孩坐在哥哥们的肩上的时候，因为那个小孩他的同才是没办法把他扛起来，轻易的扛起来或是抛，很难，很吃力。他是他们应该他们同届的欧尼尔。对，不是，他不是欧尼尔，他是那个他们同届的那个字母哥，那个文班亚马，比较瘦的，对，瘦高高的同届的文班亚马，所以其他同学要扛他好像有点困难。可是当哥哥们就是在旁边的时候，就是直接坐在椅子上，就跟他说：“坐上来。”然后就轮流就是坐在肩上，然后把他抛起来，等等的，就是非常的感动。然后我就想，那些哥哥们应该也是以前他们在成年礼的时候，也是被那些大哥哥或是叔叔们这样子捧起来，有点捧在手掌心的那种感觉。就是你有被高高举起来过的那种感觉。那应该是蛮感动的。就是那个小孩之后回想起来的时候，哇，那个成年礼的 party 啊，我们是到了11点，才结束。我们是4点就去，
就出发了嘛。对，从宗教仪式开始，然后整个 party 结束是到11点才回家。爷爷奶奶也是这样子哦，也是待那么晚哦，7个小时啊。连续几乎没有休息。好，这是成年礼的部分。对啊，再来就是我们实验室经理当阿嬷，所以我们就有去shopping mall 找礼物。我们原本也是有那个几个点子，就是给新生儿的礼物。那第一个我原本是想说，不然就跟那个在台湾一样送人家湿纸巾好了。因为尿布就不知道怎么挑嘛，但是湿纸巾的话，我记得有些也有看过朋友说，就是直接买那种一箱一箱的那个湿纸巾给那个新生儿，因为很实用。然后有去看了一下，然后结果发现太重了，我没办法拿回来。所以我们就一起再去 shopping mall 看看。我们就去了好几间店，把他那边几乎有卖小朋友东西的店都看过了一遍。然后其中有一家叫做那个米妮妮，它是泰国的牌子，在以色列。哇，一看一小件衣服要150谢。那跟他们本土 local 的一些牌子比，真的是贵2到3倍。然后后来就发现，那这样子的话买起来就有点单薄。所以我们后来就再看了几家，就是以色列这边的在地的牌子。好可爱哦。好本地哦，这边的小朋友。后来就有挑到不错的。不过最后买到的时候结账发现店员有多结一件。对。但是呢，我们钱已经给出去了，他也找完钱了。所以呢，再去跟店员 argue 的时候，他就说没有啊，这个就这样嘛。我们就跟他再仔细的对了一次，这就1、2、3、4、5。怎么会有5样？对啊，我们袋子里就只有4样。我们是买3套衣服，然后跟一个小帽子。他是就还要我们把我们的袋子打开来给他看，一件一件的点。点完之后呢，他就知道不对了嘛。那最后就回去敲敲打打算钱。算好就说好，那就这个钱，我们退回你的会员账号。然后你下次就可以用这个会员账号里的钱。对。我们就想，我们就准备要离开了。那而且你是baby 的专卖店。对啊，我们是很好再来买吗？你身边也没那么多人生小宝宝。所以呢，就跟他说，请你退钱。对啊，不是请他退钱啊。是跟他说，那就帮我把全部都退掉，好不好？对。他就说不用啊，这个很好，很 OK 啊。那我还是退那个下次可以用的点数给你嘛。我说可是我们就要离开了，真的是用不到。到这样子他才跟我们说，好了，那就退钱给你。就是他其实一开始就可以退钱的。对啊。但是就是这边他们会第一时间先变，对不对？会第一时间先否认，就是说没错，就是我没错啦。然后解释，有的人就是我没错，以我没错。台湾为第一时间会先退嘛，因为你怕，如果我真的错了，还给你脸色，那我会不会很惨？会不会激怒这个客人？那他们的以色列这边店员是，我的惊了，我就没错啊，怎样啊？如果我真的错了，那我再调整就好了嘛。这不只是店员，这个其实很多生活上遇到的人也都是这个样子。那就没什么大不了，不能示弱。我们就是弱习惯。对，这真是很不好，要改掉。对啊 ，be tough。因为马上同一天又有一个例子嘛。去吃他们的汉堡的时候，像麦当劳那样，但是以色列自己的版本。那个就是外国人都会说那家很难吃。你没有看到它的吉祥物长什么样子？牛吗？那一间它的 logo 是一个牛。以前我不晓得它有个类似像麦当劳叔叔一样那样的角色。是哦。它有个牛先生。
超级怪的。等影片剪好弄出来你就知道，是比他们这边那个球队的吉祥物还怪，非常非常怪。那这间素食店呢，是我来以色列第1年就吃过。那时候吃就那你家拍假？对，就觉得怎么这种汉堡薯条可以做到这么难吃，很干，所以它那个寿司就很少，又没有味道。然后价钱就比这边的麦当劳便宜一点点，但是吃起来也是台湾可以吃到美式汉堡店的那个等级了。就这边物价比较贵嘛，说正常。但是刚来的时候，那真的是会觉得我的钱花的好不值得。那我们现在会去吃，是因为刚好有优惠券，所以它会打到7折啊5折这样，还勉强还可以。结果去拿餐的时候就还好，拿回来看，但是就发现没有提供番茄酱。对，可是我们有一整碗的薯条。那他们这边薯条呢也不会加盐，所有东西都是要另外再加做调味。那我就去跟他要说，可以给我番茄酱吗？然后另外还有要个叉子这样吃薯条比较干净。结果呢，我甚至是用希伯来语跟他讲，那个店员就恶狠狠的瞪着我。小女生，所以你是要怎样？所以你是要怎样？我就说我就要番茄酱还有叉子啊。然后他就掏了一把番茄酱出来，拿在手上，动也不动，继续说，所以你是要怎样？你要什么嘛？你要干嘛？我说番茄酱，然后他也没有递给我，就继续拿着，然后就开始问他隔壁的人，那是一个客人哦，也在等餐的，就问客人说，这家伙要干嘛？那个客人就问我，所以你要番茄酱做什么？我说我刚有点东西啊，那我就要配我这边点的东西。你没给我番茄酱啊？然后那个就跟他解释，就说他就要番茄酱，他也没多说，就只是讲说他就要番茄酱，然后就这样折腾了几句话，到旁边有个男店员也过来了，然后那个女店员才给我，然后呢还先就给我2包，然后又很不情愿的，好了，剩下来给你，然后我叉子还没拿到嘛，我就继续看着他，然后他又问，所以你要怎样？这时候那个男店员有点看不下去了，所以就换他也凑过来说，所以你要什么？我就说我要叉子。我远远的看啊，就是发现你那边应该是出了一点问题，然后我原本就想说不然就跟你说，就不要拿了。我去旁边随便一家店，要到的速度应该都比较快。对啊，其实没有，我这不算特别慢呢。平常有可能会先被晾在那边10分钟，他才肯理你跟你讲话，但是在这边很常碰到了，所以其实也都习惯了，不算什么大不了的事情。那个还愿意用英文跟我们讲话，然后呢，最后有真的找钱给我们的店员，算错钱店员，就友善的多。对，他是全程讲英文啦，态度都还不错，就是很鲁啦，就是还有装傻啦，对，就或是他不是装的，也有可能，不过那都算这边标准作业程序，这2个例子都很经典，对啊，一天到晚碰到的，就是不会太意外，而且他也不是就只对外国人这样，对，重点是他们对自己人也是这个样子，都一样。就是他这个音乐会播个2、3次，就是整个社区然后就是提醒你说要小巴了。除了买东西吃东西，我们还解锁了一个新的体验，那就是逛街逛到一半，防空警报响的时候该怎么办？我们是我手机放包包嘛，但我手表有叫，
然后我有回头看一下他，因为我有依稀听到好像有滴滴滴的声音，然后我就原本在逛逛，我就把东西放下，然后去跟 Eric 会合，然后我们就走出商店，然后想说看一下指示，然后找不到，就当下没有看到，或是我们原本想说看一下路人的反应，大家的反应什么，看不出来，就大家好像也是还是蛮正常在走路，没有人在躲啊。出口会不会那边？好吧。感觉比较像那里。那我们往那边走。好啊。自己觉得比较安全。好像是没什么差别。好吧，就这样吧。要不然我们再往里面走一点。你骑。小野猫咪。有墙吗？不是有柱子吗？就是我们收到通知，第一个通知或是说等等你的区域可能会响防空警报。那这个通知出现的时候，就是给你时间可以慢慢移动到避难室的地方。那等防空警报响的时候，就是你最好已经在避难室里面，但是呢，如果不在也没关系，就是立刻赶快去。对，如果你可以在1分钟、2分钟之内进去，那也就很好了。所以那时候我们是先收到第一个通知嘛。那你说你听到一点点，那也不见得是我的声音，因为大家都有。就是逛街的，应该每个人手机都有装这个。没有很大声，就是大家都小声的，所以就这样。对，对吧？对啊，就是一点点嘛，因为他那个也不想引起大家恐慌，他只是说等等可能会响哦。那一般他这个出现等等就会响。那真的就响的时候，大家才会比较紧张了。所以我们就是先到那个地方等嘛。但是等着就觉得是不是不够妥当。因为总该是有避难室吧？对啊 ，shopping mall 怎么会没有？就还好，你有想到，可能是在厕所。对，所以我们就再走出商店，然后看一下指示，厕所就在旁边。因为依过往的经验，像是在 Ben Gurion 机场是厕所，在我们医院也是厕所，所以后来我们就开箱耶路撒冷马哈堡的避难室。对，然后进去的时候，其实没有我们。一开始进去的时候也没有很多人在往里面冲，对啊，就是个位数这样。然后我们进去以后，然后像迷宫一样这样，所以我们就蛮大的一个空间，对，但是被切割成很多小块，有点像他们会不会以前是拿来做仓储还是什么，就是摆放东西的地方，或是临时摆放东西的地方，然后里面就很有往左有往右，然后有往上。但是那个都是我们平常顾客不会走到的地方。还是厕所，这里对吧？前面对它这个指示就是。
哇，这哇，应该都差不多吧。哇，这个是最里面的。哇，大家都在敲那个墙壁，看看是什么材质。我就发现咚咚咚都是木头。我觉得它应该是一个大的，对。啊？我很聪明吧？对。想到厕所。厕所应该才是那个安全的地方。我们就在里面待了一会嘛，我们就一直走到里面的一个最小间的地方，然后待着一下以后结束，出来的时候才发现，哇，其实很多人进来躲哎，就是从商店弯进来开始，就我们进去的时候一下就走到底了，但是出来呢就是出不去，因为人太多了，他们就像电影散场一样。那个 shopping mall 也有工作人员，是警卫哦 ，security。他不能出去，走不出去。等结束吧，现在还没结束。没有正式的结束。所以犹太人还是会赌。又是晚餐时间。可惜，不过还没吃完。对，等等就可以安心吃了。等，就是点餐，然后在那边等到一半。不然薯条都软掉了。或是刚刚跟人家 argue 的时候 argue 到一半，那就钱就不会退了。还好有饮料，还好有老婆，不然你就要点我在面包店。老婆带你跑过来耶。谢谢。没有自己就跑去说我想上厕所，然后就把我丢在那里，非常的惊险。蛮重要的一个经验，而且不能慌，因为你，我们看到的，因为我们是蛮早进去避难室的，但就我们看到的是大家是蛮淡定的，然后跟我们走前后的，其实他们也没有很没有很慌张啦，没有说这样用跑的，但是步伐是快的，对，就是快走，但是不是说然后就是很慌张这样子，没有还好。因为你如果用跑的什么可能会跌倒啊，那些反而更危险的。最后就是我们在那个 shopping mall 还有去采买一些东西嘛，因为下礼拜就是犹太新年了，所以必须要先囤一点货。要不然下礼拜放假的话，那下礼拜过年的话，超市就没开嘛，对吧？对。不过也就3天。对。不过3天完又是安息日，然后接下来他们又有接下去的一些大节日，这样。这段时间是比较有挑战性一点。不过每年过了就又忘记了，所以呢，所以下礼拜就跟大家分享。过年的部分。对啊。就是过年再加上安息日，会是什么样的感觉？好，那这礼拜的影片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。希望你们喜欢。我们下礼拜再见啦，拜拜。
离心，呜呐呐。